台中市政府观光旅游局以及我们新川署名武庸之家共同来主办的2024台中台武国际嘉年华系列活动——台中名古屋夜市西川记。我们稍后呢，节目即将在十分钟之后正式开始。我们邀请大家呢，可以拿出你的手机。我们稍后呢，会有非常多的精彩演出，包含来自我们名古屋的团队。我们四个团队呢，今天在现场会带来非常多的精彩表演。除了名古屋之外呢，还有我们台中的在地团队，以及我们新川署名武庸之家，会带来非常棒的一个日本的武庸表演。我们活动呢，即将在稍后正式开始了，所以邀请大家赶快来到舞台前。就定位卡位提醒大家，我们等一下精彩节目呢绝对不容错过。